多多，我们一起去玩吧。好啊，乐迪。嘿嘿，哦，起飞喽！哎呦，怎么回事，乐迪？我感觉风好大，不好，多多，我快坚持不住了，我也坚持不住了。哎呀，救命啊！救命！天哪，多多，我好像落到了一堆蛋上面。是的，乐迪，我看到了，是奥特蛋。小朋友们看，它有蓝色、绿色、粉色3种颜色。我们先拆这个蓝色的蛋吧。哇，上面都有奥特曼。这个奥特曼是谁呢？里面或许会有他哦，或许是怪兽玩具。赶快打开看看啦！小朋友们希望是怪兽还是奥特曼呢？我希望是奥特曼。哇，是怪兽玩具，还有一包巧克力豆，又香又甜哦。快来看看这个怪兽是谁呢？上面有他的名字，6号勒修巴斯。勒修巴斯看起来像一只龙虾，也有点像螃蟹哦，因为它有2只大大的夹子。这是它的脸部，有尾巴。怪兽是邪恶的，小朋友们，我们要帮奥特曼一起攻击怪兽哦。接下来我们再拆一个，哇，看上面的奥特曼好像是初代奥特曼。我们快把包装打开。哇，又是怪兽玩具，玩具都是可以组装的非常简单的玩具。小朋友们认识他吗？15号伊卡尔斯星人，看起来像一头大象，它的耳朵特别的小，很大。把它的2只小手拆下来，组装上去。好啦，这就完成啦。伊卡尔斯星人就是他，2只怪兽都组装好了。小朋友们，我们今天就玩到这里啦，记得关注我哦，拜拜。